Wake up, wake up！ 今天的任务是纽约自由女神、时代广场、布鲁克林大桥、曼哈顿天际线，是纽约的知名地标，更象征了美国流行文化的精髓。纽约作为全世界最大的城市之一，充满了活力与无限可能。来跟我一起探索这片梦想之地吧！各位，我来到大苹果纽约啦！10年前呢，其实我跟着游学团来过一次4天3夜，而10年后的今天呢，我自己要来自助旅行了。但是你们知道，纽约的物价真的是贵到爆，但是很幸运的我呢，这次可以借住在朋友家，所以我这次呢要来好好的玩好玩满。那纽约的地理位置呢，其实纽约分成5个区，但是大部分观光客会去的地方集中在曼哈顿区。那曼哈顿呢又分成上东城、上西城、中城跟下城。那到底要怎么安排行程才可以最顺呢？就是使用最近很热门的旅游规划 App 去，你只要把想去的景点加入行程，然后系统就会自动规划出最顺的交通和路线，是不是超厉害？还有一个功能就是你只要最后一键输出，就可以生成旅游小书。你们可以先把这个 App 下载下来，然后最后呢复制我的行程照着玩。一早从波士顿搭巴士抵达纽约，先去放行李。现在7点多，我终于抵达纽约了。原本预计2点多就会抵达，然后结果我从波士顿来纽约的车呢，到一半突然故障，所以我们在路上停了2个多小时，然后现在才到。所以我今天的行程全部改掉。我现在呢要直接去见我们朝圣之路上认识的澳洲朋友。第一站我直接跟他约在 Washington Square Park 的中间这个喷泉，然后这边现在好多事情在发生哦，感觉是一个大家会来这边休息的地方。From Spain to America. See you. Yeah, you're still in my YouTube right now. Let's go, let's do it. Follow my guide. We're going to a restaurant. Yes. Tacos. Los tacos. So we're now at Los Tacos, the famous taco restaurant in New York. Yes. And this is the famous thing Yes. here, the pork one and chicken one. Let's try it. Yay. How do you eat it? I think you just hold it and then it's gonna get messy. The juice. So nice trying it. 好吃的墨西哥卷饼，但纽约物价有点。接着继续跟着小导游走，不过来到一个奇怪的地方。Where are we now? Attaboy is a bar. Here? Yeah. How? No, well, we don't know yet. Top of the bar, sorry. That's fine. Yeah. Yeah, top of the bar. We can do that. Whoa, we're going in. Cheers! Yay! Thank you so much. 我们刚从后面的门走出来了，所以那里面真的是间酒吧。然后这个酒吧叫做 Speak Easy。Because like in the era of prohibition, there you cannot, it's not allowed to have bars in New York. They will just hide the bar inside. This is a tailor from the outside, but inside is actually a bar. It's so cool. The bartender is customized cocktails inside because there's no menu. And there's a lot of speakeasy bars around. Yes, a lot of them. Yeah. Oh, so it's a popular thing to do Very in New York. 要走去第3站。 Where are we now? We're at Prince Street Pizza. And what is this pizza famous for? It's famous for just amazing pizza. They do an amazing vodka slice. The New York pizza, if you ask a New Yorker, is better than Italian pizza, but it's also thicker. You know, they have a thicker crust, they have more cheese, you know. It's America. They do everything more. So my favorite is the vodka slice. Yeah, that's the most traditional. This is just pure deliciousness, all right? It's got cheese, it's got vodka sauce, and yeah, I mean, what else can you say? It's a different texture to Italian. It's more like bread, right? Because it's quite a thick one. Very thick. Oh, it's very good. How's the pizza? 太好吃了。
Alright, it's 11:30 right now. I really have a great time with you guys in New York, and thank you so much. We went to three places, and that's really local New Yorker, how they do live their life. Yeah, and thank you so much. Good morning, New York City. 我今天呢要正式开启我的纽约之旅。然后我今天要逛的是中城区，我都已经在去的 App 里面把我今天要去的景点排好了，所以可以很清楚看到我的地图还有交通时间。那我们就跟着去走吧。要来搭地铁，纽约的交通要怎么搭乘呢？纽约这么大，我这次选择买 7 Day Pass， 就只要来地铁站按这个就可以买票啦。然后买这张卡的话是$1，然后7 Day Pass 的话是$34。我要出来了，你看我在哪里？好开心，好开心！天哪，一走出来，一瞬间好多资讯哦，就是放眼望去，全部都是电视墙，然后高楼大厦，都不知道看哪里了。哒啦，我来到时代广场了，好感动哦！纽约最具代表性的地方，我记得10年前来已经很开心了，这次来更开心。我刚一出捷运站就整个哇塞，我有点 overwhelming， 不知道要看哪里，每一个地方都有吸引你去看的东西。然后这边最具代表性的就是四面环绕的五彩缤纷广告墙，整个全部都是。走在时代广场就是好开心哦，每个人都在拍照，然后看着四面的广告墙。这边有一个铜像是 Father Duffy， 这边是达菲广场，然后很多人都在这边拍照。后面有红色的阶梯，你可以坐在这边，然后欣赏整个广告墙。好，我们也来休息坐着一下吧。哇塞，我在纽约了！你整个这样抬头看，我们就被高楼大厦围绕哎。为什么这个广场叫 Times Square 呢？因为在1904年的时候，《纽约时报》的 New York Times 它的大楼总部迁来这边，然后这栋大楼叫做 Times Building， 所以后来这个区域就叫做 Times Square。但是这个大楼已经不是《纽约时报》了。然后在每一年的跨年夜，就是在这边会有落球仪式，在这栋大楼有一颗球就会掉下来倒数。然后每年来这边跨年你都要包尿布，因为这边一大早就会排满。我朋友之前来，就是真的要包尿布包了12个小时。那在这边呢，除了跟广告墙拍照之外，这边还有很多店可以逛。那是迪士尼旗舰店啊、LINE 的旗舰店啊、M&M 巧克力旗舰店啊，都可以进去看。在时代广场附近也有许多百老汇剧院。我又来到下一站了，这边呢，我要跟我一个学长见面，就是捷运站出来这一栋，但是我等一下不知道能不能录影，所以我出来再跟你们说喽。好啦，2个小时参观完的办公室，然后我们刚刚在里面吃原餐，它里面有4间餐厅哦，然后每天好像都有不同特色的午餐，然后还有吃冰淇淋，然后在上面看风景，上面可以直接看到整个纽约的 view， 超级棒的。好啦，那我们接下来去下一个景点吧。最刚的大楼旁边是 The Vessel， 中文呢叫做大松果，因为它的外形很像一个松果一样。然后现在是关闭的状态，因为其实前阵子有人从上面跳下来，所以它现在就关闭，然后再架网子，之后也会重新开放的。我们刚刚在这边看风景，然后就在这个 The Vessel 旁边是超酷的建筑，叫做 The Shade， 这被称为不可能的工程。因为它其实是一个可以伸缩自如的空间哦，你用电脑控制它的轨道滚轮，然后就可以在5分钟内变成你想要的展演厅啊、表演厅等等，就它是一个智能建筑，超酷的。然后就在这个 Vessel 对面有一个商场，我们进去看看。这里面就真的都是购物商场 ，Zara、Mango 啊、Kiehl's 啊、H&M 啊，你就可以来这边逛逛。这边就是 The Edge， 如果你想要上去看风景的话，这边有个观景台，可以买票进去，然后或者是一些极限挑战，你可以在上面吊钢索，然后这样走，看整个纽约的风景。看完 The Vessel、The Shade 还有 The Edge 之后，我们要往外走，要去看一个很酷的地方。
走出来之后呢，这边是高架公园 High Line， 它原本其实是纽约的铁路，然后因为铁路被弃置之后，把它建成长达2.3公里的公园。然后沿路你都可以慢慢走，然后欣赏旁边的风景，旁边的城市超美的高楼大厦。然后除了看建筑风景之外，还有一些装置艺术。纽约的停车场，扭曲的建筑，在欣赏风景的大家，也太舒服了吧！在这边踩水，然后旁边晒日光浴，太棒了吧！我走来高架公园的终点了。其实我蛮喜欢这个公园的，就是沿路上可以看到整个纽约的风景啊，然后还有装置艺术，然后坐下来休息的地方，天哪，超享受的。其实我一开始上网查这个景点的时候，我看到高架公园这4个字，听起来就是一个有点无聊的地方，但是没想到真的超乎想象。因为我昨天听朋友讲的时候，他们也很推荐来这边，就是很适合饭后跟朋友来这边休息聊天chill 的好地方，赞赞。从高架公园走下来之后呢，非常顺的，我们就会到另外一个景点。这边就是 Little Island 水上公园，这也是近几年才开放的一个新的景点。蛮大的一个公园呢，我们就来随便走走看看吧。离 Edge 就在那边那个观景台。这边真的超酷的，还有一个剧场就在海边的剧场也太赞了吧！这边有那个超棒的观景台，可以看到对面纽泽西然后自由女神，然后这边景超棒。这个 Little Island 真的很令人惊艳我原本看照片也是一样，觉得不就这样吗？但是一来到这边超级放松，而且它整个园区设计得很漂亮，就漂浮在海上的一个小岛，它的设计理念就是超酷的，然后可以在这边听着海浪的声音，然后看着风景，就是很放松的一个地方。天哪，超美的，后面的岛好可爱哦。再来到这边的是 Chelsea Market， 这边就是一间市场，但是有别于一般的传统市场有没有发现它的建筑风格、装潢很酷，有点仿工业风的感觉？它其实在1890年代的时候是一间饼干工厂，然后其中最有名的就是 Oreo 饼干 ，Oreo 是在这边研发然后生产出来的。然后这边除了有很多小吃的，还有逛的店、小店都可以进去看看。地下室还有更多餐厅，而且还有超市中超都有，超酷的。我们从 Chelsea 市场走出来，你看正对面就是 Google 的公司。今天的景点都实在是太酷了。其实这3个景点我原本都其实没什么期待，就觉得没什么兴趣，但是来了之后才发现，真的是超酷的，一定要来体验。来纽约一定要来看自由女神，但是自由女神的船票加登岛票，反正加起来都超级贵。那要如何免费又可以看到自由女神呢？像我现在在这艘船上是完全免费的哦。其实你到了 Battery 那边就有船可以免费到 Staten Island， 然后就可以坐过去再坐回来，我们就是可以看到自由女神就可以了。然后现在夕阳时间，看出去超美的这个颜色。这边的船其实是给通勤者，就是来回 Staten Island 跟曼哈顿的人来搭乘的。下船啦，差不多20分钟就抵达 Staten Island。然后呢，我们再搭船回去吧。
要上船要回去啦。现在时间差不多7点半，然后我们要坐回去了。然后7点半呢，正好是太阳下山的时候，所以现在看过去的颜色，天空应该超漂亮，尤其是夕阳反射在大楼上面的时候，我们等一下去看看。好啦，现在自由女神又在后面了，但是其实坐这条船有一点远啦。我10年前是坐靠近它的船，所以在蛮近的地方就可以拍到照片。现在天黑了，然后你们往回看曼哈顿的地方，整个大楼全都亮灯，超漂亮。如果晚上来这边看夜景，应该也超美的。我又回来曼哈顿岛啦，不用钱的就是赞。但是虽然说距离有一点远啦，因为我之前看过的时候就没有这么在意。如果你们想要登岛的话，想要游船的话，就可以另外买票。现在已经9点钟了，我终于要回家自己煮东西来吃了，因为吃外面实在是太贵了。然后呢，我觉得我今天的行程很赞哎，就是每一个景点跟景点之间都超顺的，一连串这样玩下来。好啦，那就期待明天喽。早安，其实现在已经不早了，现在时间是1点半了。为什么呢？因为我买的 7-day pass 消磁了，我把它放在口袋，所以就没办法使用。我早上去处理这件事情，你们真的要把它放好，不要放口袋里，你要注意它会消磁。好，然后我现在先来麦当劳简单吃个东西，等一下我们再去逛逛吧。吃饱啦，现在时间2点半，我今天真的超废的。然后呢，我今天的行程都已经排好了，今天要逛的是下城区。那希望今天走得完行程，没有走完就算了。那我们下城区要逛的景点呢，就是 World Trade Center。我们现在在 WTC 这一区，就世贸中心。然后这一区最有名的就是2001年那时候911恐怖事件发生的地方，然后现在就变成这个样子了。在世贸中间这区块呢，你会看到2个水池，这种大水池，然后就是当时双子星大楼被袭击倒塌之后的旧址，所以以前的双子星就是在这里。这边有一个，然后另外一边还有另外一个，然后上面呢都是刻着罹难者的名字，然后中间有一个大深渊，就是这样一直下去深不见底，就是代表永不止息的悲痛。然后到911当天啊，家属就会来这边哀悼。我记得我10年前来的时候，就在这边走走看看，拍个照就走了。但是这次呢，我有时间，所以我要进去911的博物馆里面去参观。在2个水池中间啊，就是911的博物馆。它的设计外观啊，其实是一栋大楼倒下来的样子，但是现在太近看有点看不出来，可能要远看。来排队买票。买完票，过完安检的这张票33美金。但是如果你们想要去其他博物馆的话，纽约有很多景点都可以买通票，因为纽约的景点都很贵，观景台啊、博物馆啊、游船啊都超贵的，但是都可以一起买通票一起去看。但因为我之前都去过了，所以这次我就选择我想去看的买票而已。那我们下来博物馆喽。这张照片是事发当天早上8点半所拍下来的，然后过没几分钟后就被撞了。这里是双子星大楼的地下原址，扁形的钢条。幸存者能够逃生的关键路径就是这个位于北栋的阶梯。参观完博物馆了，我真的看了4个小时，而且是因为现在时间7点，他们闭馆了，所以我才出来，不然我其实还没看完。然后里面整个展场内容其实真的蛮震撼的，还原当天911的所有事发经过，飞机啊，然后罹难者、生存者，在现场的救护人员、警察，所有当天所发生的事情，就是能留下来的，他就收集各种资料、影片，然后全部都展出来在里面。然后你还可以看到当天就是他们跳楼的影片，因为就是真的没有得选择，就只好跳出来。好，然后你们要看的重点是哪里呢？就是一进去不能拍照的地方，就是最重要的地方，直接走到那边就好，然后前面都可以快速带过。然后刚出口走出来，这边有另外一个纪念池，真的是北栋的地方。然后他们重盖的世贸大楼就在后面这里，就是新建的。然后上面的话也可以上去观景台看，但是就是要买票。看完博物馆之后，再出来看这个旧址的地方，我觉得更有感触了。因为刚刚看到那些原本世贸大楼的画面，就这样在这边这样倒下来，然后就是在我眼前这个地方，然
然后当时倒下来之后，这个城市全部都是烟雾弥漫，然后大家往外逃，因为曼哈顿是一个岛，他们全部都封路、封地铁，岛上全部都被封住了，他们只能往海里面去跑。这里面的纪录片真的很感动，很推荐大家一定要去看啊！对了，这边博物馆呢，星期一5点半到7点是可以免费入场，但是要上网抢票，我礼拜一根本抢不到，所以还是乖乖来买票，而且1个半小时根本看不完。那纪念馆走出来之后，还有一个东西要看，就是世贸中心的地铁站。它这个也是新建，它2016年才新盖好，所以我10年前来的时候还没有哦。那这栋巨大的白色建筑呢，就很像展翅高飞的白色翅膀，那就是象征911过后能够走出伤痛，然后再次飞翔。然后听说里面也很漂亮，我们进去看看。里面是个超大的转运站，也有许多商家百货。好啦，这就是世贸中心区的景点。那接下来的行程呢，我决定直接去吃东西了。哈哈，有没有看到中文字 ？Coco 哎。最后一站 Super Taste， 因为我第一天的时候，我朋友跟我推荐中国城很多东西都超便宜。我今天点了6个猪肉水饺和6个锅贴，这样总共才7.25美金而已。所以要来吃饭的话，就是中国城，真的超便宜。开动，多吃一点。开心。吃饱饱要回家去了，今天真的太废了，但是看那个博物馆很值得。然后我刚才吃饭的时候，都稍微调了一下我明天的行程。其实用去的 app 很方便，你只要按那个景点，然后跨天移动，就可以把它移到明天去。然后在当天的话，就可以直接拖按，然后就可以再重新排你的行程。我刚录完那几句话之后，就遇到一个神经病。我刚正对着走，然后有一个黑人走过来，然后因为我们刚好互相卡到对方，然后我往右边让的时候，他就用手直接把我手上的手机直接往旁边摔。我现在荧幕裂开了。好了，我到地铁站了，我要认真走路，我要回家了，那就明天见。早安，我们今天呢要来逛最经典的第5大道。第5大道呢是一条很长的南北向干道，由北边的138街，就是中央公园，一路到南边的 Washington Park， 这是我们第一天去的地方。但是呢，我们今天从中间开始逛就好了，也就是中央公园的最南边。因为呢，从第60街开始一路到第49街呢，就是所谓的梦之街。那什么是梦之街呢？就是大家的购物天堂啦。你看我现在身后的苹果旗舰店。好，我们进去看看，我10年前也进去过。其实就跟一般的苹果店一样，只不过我记得我10年前来的时候，那时候超兴奋。那除了苹果之外呢，这条街上还聚集全世界各大精品品牌的旗舰店，我们就逛下去吧。我们进来看看川普大楼吧。这就是川普大楼，很多人进去拍照。如果你们对博物馆有兴趣的话，可以来参观现代艺术博物馆，票价30美金。但是我真的看太多艺术了，就先不逛博物馆了。当你逛街逛到一半，很多精品店哦，你会突然看到一座建筑非常特别，就是 St. Patrick Cathedral。应该很明显就看得出它是一座哥德式教堂，然后它是全美最大的天主教教堂哦。重点是它免费参观，我们进去看看吧。就在教堂对面的50街走过来是洛克菲勒观景台，这边呢可以买票上去是34美金，因为我10年前上去过的时候就不上去了。纽约其实有很多观景台，然后听说这个是蛮值得的，因为它是在纽约的中城区，所以可以看到整个曼哈顿中城整个大楼林立的感觉。旁边这边就是 Rockefeller 的广场，可以在这边休息啊，很多人都聚集在这里。这个不知不觉就已经走到47街了，就代表我们精华区的逛街区已经逛完了。那其实这边呢，离时代广场也很近，就是隔2条街就到时代广场了。然后前面呢还有一些景点，
沿着第5大道走下来呢，来到第41街的地方，旁边就是纽约公共图书馆。这边号称是全美最漂亮的图书馆，而且里面可以免费参观。如果有空的话，就可以进去看看。从刚刚图书馆42街的地方走过来呢，这边有一栋 Summit One， 这是一栋新的观景台，然后可以上去参观，不过票价非常贵，这是镜面的，然后有的泡泡球啊，在有一些 MV 里面都有出现过。那真的太贵了。然后在这栋 Summit One Vanderbilt 旁边呢，就是中央车站了。走进来了呢，这边就是纽约的中央车站啦。这边是全世界最多月台和最多轨道的车站哦。然后这边最有名的就是它的四面钟，还有抬头看的星空穹顶。第5大道走到第23街，这边呢有一栋非常有名的建筑，叫做熨斗大楼。不过它现在在维修当中。为什么它有名呢？它完工于1902年，它是当时呢纽约市最高的建筑之一哦。那它特色就是一个三角形，虽然现在在维修看不太出来。这样第5大道的景点就差不多结束了，走到最后面就是 Washington Park， 因为我第1天去过就不去了。那我现在要先去吃饭，好饿哦。好了，我又来到中国城了，因为不知道吃什么东西的时候来中国城最方便，东西便宜又好吃。那我来一家港式，我吃叉烧饭，开动啦！好啦，在中国城吃饱饭，准备回家去。然后呢，我发现纽约真是太大了，玩不完。我昨天没有去到行程，本来今天要去嘛，结果今天还是去不完，所以我决定呢，我要在纽约多待2天。好了，那就我明天见。嗨，现在时间4点15分，因为我前几天实在玩太累了，所以我接下来呢决定就是慢慢玩。我今天呢要把911那天原本的行程玩完就好了。现在已经来到下城区，就是 Financial District 这一区，我们来逛华尔街。要来逛华尔街的第一站呢，就会看到3一教堂，它是纽约最古老的教堂哦，因为它可以免费参观，所以可以进去看看。然后它就是位在华尔街的入口，电影《国家宝藏》有这边拍摄哦，然后旁边有个墓园也可以去参观。那我们就正式开始进入华尔街。华尔街呢叫 Wall Street 嘛，所以它原本其实真的是一道墙，是在17世纪的时候，荷兰想要把这边纽约变成新阿姆斯特丹。然后为了要对抗这边的原住民还有英国人，所以在这边筑墙。但是最后呢，就是这边的墙被英国人给毁了。转弯处走进来就可以看到 NYSE New York Stock Exchange， 就是纽约证交所。它目前是全世界最大的证券交易所。华尔街再往前走一点，有一栋川普大楼 The Trump Building。来到华尔街呢，大家一定会找最具代表性的华尔街铜牛嘛。不过呢，你们看这排队的人潮，每个人都抢着跟他的蛋蛋拍照。因为这铜牛呢，就象征着一路向前冲的牛市，所以很多人都会来这边摸蛋蛋，祝你招财进宝。因为真的排太多人，我们就从侧面摸一个吧，这样也算啦。大家都在疯狂拍铜牛，然后另外一边的蛋蛋也要摸一下。接力，好啦，我2边的蛋蛋都摸完了，希望会财源滚滚。那华尔街这边的景点呢都差不多逛完了，接下来我们要沿着海边去走到 Pier 17。我们走来 Pier 17了，这边是一个复合式的商场，然后听说它这边看回去金融区的风景也还不错。今天天气太差了，看回去好像也没有很漂亮。商场这边就可以吃饭啊，然后看旁边的风景，因为旁边就是布鲁克林大桥，这边超棒的，这边有椅子让你看着大桥，然后这边的椅子都超 chill 的，就可以坐在这边吃东西啊、喝饮料啊，然后看风景。你们看现在的天气，我原本计划呢是要走去布鲁克林大桥，走到对面去，然后拍美照。这天气要怎么拍美照？所以我决定了，改天再去，就跟我朋友约去 SoHo 区吃饭啦。再去吃一家超有名的冰淇淋店。
今天天气终于好了，我们现在来逛中央公园吧。中央公园啊，就位在曼哈顿岛的正中心，所以从 Google 地图看的话，可以看到中间有绿绿的长方形，就是中央公园。它从南59街一路到北110街，全部都是哦，所以整理起来可能会有20个景点可以逛。现在来到这边有一堆大石头，然后大家都在这边吃饭、聊天、看风景，尤其是后面高楼大厦，这边可以看到整个纽约。我记得我10年前来也是坐在这边拍照，有没有发现不一样 ？Before and after 多了这2栋大楼，10年间的变化。这边呢叫做绵羊草原，就是你可以看到一整片的草原，然后很多人就坐在地上直接野餐，非常 chill， 非常放松哎。你还可以坐马车哦。这边 Strawberry Field 是另外一个非常著名的景点之一，它是用来纪念披头士约翰南龙的一个公众纪念园。然后为什么叫 Strawberry Field 呢？是因为披头士有一首歌叫做 Strawberry Fields Forever。来到下一个景点叫做毕士达广场和喷泉，这边呢是中央公园最具代表性的一个景点哦。然后这个喷泉呢叫做 Angel of the Waters。超美的，今天真的超幸运的，因为今天3点以前还在下大雨。后面这边还可以划船呢。然后从喷泉的正前方啊，前面有一栋建筑，走进来呢，这边最令人惊艳的是它的天花板，你们一定要抬头看，超美的。从那个喷泉走上来之后，这条街叫做林荫大道，这条路真的超美的，因为旁边2边都是美国鱼。然后我记得啊，我10年前来的时候在这边拍了一张照片，然后就把它当成我的电脑桌面。所以你可以看到中央公园真的非常的大，景点很多。但是因为我要趁着现在好天气，我要赶快去布鲁克林桥了。然后忘了说，在中央公园啊，在右边有一个 Met 大都会艺术博物馆，还有左边的自然历史博物馆，这2个博物馆也都非常值得去参观。但是呢，我在欧洲看太多博物馆了，这次一样就先跳过。我来到布鲁克林大桥了，现在时间7点40分，太阳刚下山10分钟，希望还可以拍得出来。天气好跟天气不好真的差很多耶，现在看过去的景真的超美，而且我背后应该也很美吧，因为天色渐渐暗下来了，开始亮灯了。好啦，我走来布鲁克林大桥了。布鲁克林大桥呢，它建于1883年，然后它是连接曼哈顿区跟布鲁克林区的一座吊桥。它在当时啊是全世界最长的吊桥哦。现在在这边看夕阳照过去的照片，超级美。好啦，我们继续往前走。我走在桥这边，然后这边真的超多人在拍照，尤其是现在落日夕阳的时候，那边颜色拍起来超级美。我刚刚这边又拍了一张 before and after 的对比照，但是布鲁克林大桥呢，晚上比较难拍，这边拍的比较漂亮的是夜景。好啦，我走到桥的一半就不想走了。如果走过去全程的话，差不多要40分钟。然后过去的话是 Dumbo 那边，其实有很多景点啊、餐厅啊，然后可以看整个夜景。只不过现在有点晚了，我要先回家吃饭啦。往回走看风景，真的超美的。我要结束7天7夜纽约之旅了。其实我一开始要去排行程的时候啊，就超开心，超多景点都想要去的。但是来到纽约之后才发现，纽约真的太大了。那就像天气啊，还有一些我太累的因素，所以导致后来行程有点乱掉。不过呢，我又去帮我排行程啊，真的节省超多时间。因为去厉害的地方是整合了超多功能，像是把 Google Map 整包汇入，然后将你旅游所需要的档案放入档案夹里面，然后还能订机票、订房。
保旅平险，还有接机服务都可以直接在 App 里面一站完成，也有网页版可以使用。然后最重要的是可以使用灵感探索，就是可以看看其他部落客啊和 YouTuber 怎么玩。所以我最后还会整理一个更好的纽约行程，让你们直接下载复制跟着玩。当然，我觉得想要好好体验纽约的话，其实1个礼拜以上都不算多，因为其实我这次啊还有很多景点都没有去到，那就期待下次啦。然后我现在要坐巴士去巴尔的摩啦 ，This is alive， 拜拜。我来到 Washington D.C.， 这是美国的首府，华盛顿纪念碑，它是国会大厦必拍的明信片照，林肯总统，马丁路德金纪念馆，超美的